都是粉红色的，很帅。大家好，我是 JTC 篮球训练的训练师 Jack， 也是 Impossible Training 的 Trainer。今天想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的一双 Nike 的 ID 鞋，是我的好朋友小爱赠送给我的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它的外面的鞋盒。我们的 IG 应该会知道，我最近在 po 一双粉红色的 Yannis。那这双鞋非常非常的酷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到时候会有更多的实拍照，会在我的 IG 给大家看。这是第一次把它拿出来，都还没有穿过，所以可以看到一双粉红色的渐层。那比较特别的是，它这边有 KU， 就是乳癌基金会的介绍。今天我就会来拍摄，是我等一下实穿，然后我们会请到 JDC 的训练师 Zack， 他会来带我做一个反应灯的训练。那这一次的反应灯也是由赞助厂商特别赠送给我们的，我们会把它的连结提供在我们的资讯栏，大家对反应灯有兴趣的都可以到资讯栏去做购买，或是上我们的粉丝专页来跟我们做联络。好 ，OK。那我们今天用的这款反应灯，它叫 Blaze Park， 然后是由厂商赞助给我们。那我们看看里面有什么。好，首先这有反应灯，这总共里面有六个。再来是它有附上一样有六个吸盘，然后这有一个扣子，一样有六个扣子，可以把扣子扣在反应灯上面，然后再把吸盘装到这里，然后还有充电线，还有它的电充电器，还有附上皮带。这款的反应灯它需要透过连接手机的 APP 来操作使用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开它的手机的软体，然后它里面都是用英文的介绍。那首先要先打开它的蓝牙还有 WiFi， 之后连接到它的每一个反应灯，好，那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，它这里总共有五种反应灯的模式。那我们待会从中挑两种来做实际的训练。然后这边有可以做一个连线的功能，把这个打开之后，就可以连接到你的反应灯。好，那我们这次的设定是摆放三个反应灯，那它总共会有五种灯号。那五种颜色代表不同的运球，其中有一种是紫色，紫色我们不需要做反应。那我们的红色的话代表是唤醒运球，黄色胯下运球，蓝色背后运球，好，绿色是反胯下。对，那我们等一下在开始的时候，我时间设定是30秒，那在过程中我们要保持运球，那看到反应灯亮的时候，我们要做出正确的运球，然后去拍我们的反应灯。那总共如果拍错3次，那我们就会时间就会停止计时，也就是说你如果拍到3次都是拍到紫色的话，那我们就会直接停止。对，好，红色换手，黄色胯下，红黄蓝，红黄蓝，蓝色没有。换手刚刚我已经做过第一次运球的反应灯测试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的数据在 APP 这边显示的是怎么样吧。好，首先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，这个是它的反应时间，然后单位是毫秒，然后这边是在30秒中它拍了14次，那总共有打错2个灯号。
好，那我们现在总共有三个反应灯，那其中前面两个反应灯，它会亮蓝色跟黄色。那我们看到反应灯是蓝色的时候，我们要做一个叫 speed stop 的脚步。然后如果看到黄色的灯，我们要做 invert drag。拉回来。所以等一下时间一样是30秒，那我们要去判断灯号去做我们正确的脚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我们刚刚用的模式是随机的模式，那这边会显示说我们刚刚蓝灯总共亮了3次，黄灯亮了7次。真的特别感谢我的好朋友小爱赠送我的 Yannis， 让我来可以参加今天的反应灯的测试。那也特别特别的感谢反应灯厂商赞助商特别赠送我们一组反应灯，这个台湾我们是第一组拿到的篮球训练团队，谢谢他们的肯定，谢谢他们的支持。我们会做非常非常多反应灯的训练，分享给各位喜欢篮球的伙伴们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资讯以及消息。谢谢大家。那这是由制鞋师 Custom 客制化，那他们会是上 Nike 官网做 ID 鞋 ，ID 全白，那再去做客制。像我最喜欢的就是粉红色。那所以有一款属于我的粉红色鞋子是我特别开心的一件事。那在今天的实战下来中，抓地力的表现是让我蛮满意的，然后以及我在踩地板的时候不会有突兀感，不会说特别的硬或是特别的软，都是给我第一时间还蛮好的回馈。所以 Yannis 系列特别推荐给大家。那如果是下一双，我可能会喜欢果冻底的，因为我也是果冻底的爱好者。